湖，一个接近天堂的地方。大家好，接下来的内容是我在世界最大火山湖多巴湖7天的行程。我是从布拉斯塔基出发，骑行100公里，经过西皮索比索瀑布，在提卡拉斯坐渡轮抵达了沙摩西岛的西马林多码头。沙摩西岛是面积略小于新加坡的世界最大的岛中岛，是75000年前超级火山爆发所形成的火山岛。沙摩西地区居住着约14万人，这里也是多巴巴塔克人的故乡，绝大多数人都是基督教徒。所以岛上遍布了大小各异的教堂，几乎见不到清真寺的踪影。我这次骑车绕了半个岛，去了去年刚落成的世界最高耶稣雕像，参观了胡塔西亚拉干文化村。旅途中误打误撞闯进了一个大概只有7、8户人家居住的小社区，有幸参观了巴塔克人的传统房屋船形屋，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女士们、乡亲们，大家早上好！今天是4月15号，现在快10点半了。我打包好了行李，准备出发了。今天的目的地呢是西皮索瀑布，当然最终的目的地是那个 Lake Toba，距离这里38公里，1个小时的车程。出发了。这两天天气非常好，从我来那一天开始就阳光明媚，然后傍晚的时候下点雨。先去加个油。Thank you, terima kasih. 这个就是这个转盘，就是这里应该是地标了，这出标了。包菜。Hey, selamat pagi. Tickets?有1万吨 ，Thank you. Bye bye. Oh, this way, OK. 有1万吨的门票，不到5块钱。这是停车场，今天人好像不多。下山5分钟就能看到瀑布了，很漂亮，很漂亮。这里有个小观景台，前方看到的就是多巴湖，这湖真的是太漂亮了。
西皮索比索瀑布是由卡罗高原的一条小型地下河形成，水流从多巴湖火山口最北端的一个洞穴倾泻而下，汇入多巴湖。瀑布落差约120米，瀑布底部和主入口之间有651级台阶，可以沿着步道下到瀑布底部，近距离感受瀑布带给的力量和震撼。西皮索皮索是巴塔克语，意为如一把锋利的刀刃，形容瀑布笔直坠落的形态。公园内停车场摩托车收费5000卢比，大概2块人民币；洗手间收费3000，大概1块多人民币。这里还有餐厅、小卖部，售卖传统服装、手工艺品、纪念品等等的小店。除了公园的观景台，沿着小路走几十米，有几家咖啡店，在那里可以更好地欣赏多巴湖的景色。现在2点56，该往回走了。Hello, Cho. I'm back. Are those cold drink? Of course. Of course. Pocari, please. Of course. Dingin, cold. Yeah, cold. 丁英 Yes. 啊，丁英 is cold. Dingin is cold. 现在是3点15分，我现在要去，这叫 Tigaras Harbor， 距离这里50公里，1个小时10分钟。然后刚才这个 Ucho 说这边最晚的这个渡轮是大概在6点，所以现在应该赶趟。好的，我现在出发了。Raining? You say not raining? I don't know. Suddenly. Maybe tonight. Very nice man, Ucho. Bye bye. 非常的健谈，然后他会尝试着给你很多的信息，一直在尝试。Thank you. Thank you. 下雨喽，钓鱼点啦！哎，没想到我跑到教堂来躲雨来了。Amen。这里到处随处可见教堂，你看我这儿一个，对面还有2个，1个、2个。其实感觉苏门答腊的基督教徒跟天主教徒很多，然后在这里反而清真寺很罕见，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对面的教堂叫 HKBP， 这个教堂叫 GKPS。发现这边这边所有的教堂吧，几乎都是用4个英文字母。这2天在布拉斯塔基就见到了好多的教堂，但都是跟他们一样，都是每个教堂都是4个字母。雨下的不是很大，我穿上了我的雨衣，然后把这个防水罩给盖上了，我就冒着雨出发了。上路喽！上路的上路喽！快来！雨下大了，我躲会儿雨。不行，又冷又湿。Berapa satu? 15 2。这儿啊，躲雨也不好哎，捧个场吧，卖个菠萝吧。这里还有胡萝卜，哇，看着好新鲜呀。Hai, terima kasih. You reading basic, huh? Yeah. From Medan. Medan. Yeah. Go Like- to Island. Tigaras. Garas. Tigaras and Phu Island. What's your name? My name
Tanjung, Tampu Bolon. Tanjung, Tampu Bolon. Tampolo. Yes. So you're Muslim? No, Chri- I'm Christian. Catholic. Catholic. Your name? Warning. Bonnie. Yeah. Yeah. 这个 Buddha. No, 公主 nothing. nothing. Yeah. 哦。哦，他说他也是基督徒，Catholic 天主教，然后他叫Tanjung， Tanjung. 来自这个村子叫 Sari Budolo. Saribudoro，然后这些什么菠萝呀、胡萝卜呀，都是来自这个村子的。然后他说，暂时这个雨是停不了了，可能大概要5点，现在还不到4点呢。我还要赶那个最后的渡轮，所以我现在得冒着雨出发了。然后也没想到，我有一天我的车上也会挂上菠萝。Nice to meet you. Yes. Same. Yeah, I have to go. Be careful. Thank you. Slowly. Yes, slowly. Thank you. 我要出发了。Bye. Bye bye. 在路边看到有卖榴莲的。好吧。嗨。OK， 好，直接在这儿吃吧。3万吨吃这么小小的一个才13块。OK，Thank you。他说这个榴莲叫Java Durian， 在这个街口，对，Durian Java。我又要了一点儿炸香蕉。哇，这种模样的炸香蕉没吃过呀，第一次吃，特别好吃。这个吧。好吃。bagus ya, enak. Oke, bye. Bye. 300, right? 300. 天哪，终于到了，Abonaron Bobona。票这么便宜吗？才1500的话。The motorbike in there. OK， Thank you。这就是日本的码头。摩托车这个。摩托车跟汽车的，摩托车跟汽车不一样，摩托车跟汽车的产不一样。哇，这上船还没反应过来，他已经开船了。嗨。来参观一下船长的驾驶室。本来这个船票是3万吨，12、13块吧。然后他是上了船以后才收钱。后边还有一个小甲板。
天呢，这边不下雨，气死人呢！好凉啊！湖面上也是有浪的，所以这个船稍稍有一点摇晃，但丝毫没有晕船的感觉。Mitsubishi。走一圈啊，好漂亮！现在40分，20分钟，30分钟啊，那边还在下着大雨，30分钟就到了。车子下船了，他们就这样卸，把摩托车，他们就这样把摩托车卸下来。这个码头距离我住的旅店11公里，18分钟，不太远，还可以。OK， 我要上路了，我手机没电了，现在充不进去电，充电口进水了，出发喽！好漂亮！今天不算漫长，好漂亮啊，房子。今天不算漫长啊，但是真的是好辛苦的一天啊。终于进了房间了。6点24。哇，这么大一洗手间！哇，还有个大阳台，这是怎么个设计？哇，原来是湖景啊！先洗洗，然后下去吃个饭。你在这里看什么？7点50，洗完澡，洗了个衣服。出来吃饭，好隆重啊！有个汤，蘸料，这应该就是这烤的猪肉，这应该是喝的水吧？嘿，这是啥？啊，米饭，还是热的呢，还冒热气呢。哇！整体味道都不错，你来一个吧。好了，没有了。我把我一半的肉都分给你了，可以了。今天早上从普拉斯帕基出发到皮索皮索是大概40公里，然后从皮索皮索到提卡拉斯，我记得是50公里。到了这个沙漠西岛以后，登岛以后，再到我住的地方是10公里，一共差不多就100公里左右吧。最后快到提卡拉斯2公里的路有坑坑洼洼的路以外，今天整体的路况呢都是比较不错的，虽然不是很平坦，但是没有坑洼的路。3万5，我刚才吃的是这个Babi Pangang Caro， 这家的名字叫 BPK Emnya Bre Carona。Babi？ Yeah, bangga, Babi bangga。哇，这是小 boss， 他不会讲英文，他弟弟会讲，弟弟12岁。OK boss， 拜拜。OK， 拜。Latte。拜。OK， 我回去休息了。
太美了。女士们、乡亲们，大家中午好！今天是4月16号，现在12点。我身后这里是我昨天住的这个湖边的酒店，绿油油的湖水，非常的漂亮。哇，哎，水温还可以啊，适合游泳。目前这里的气温是24度，下午最高也就这个温度了。虽然有点晒，但是一点都不热。湖边还有微风，吹着非常的舒服。多巴湖边的海拔这里是900米，普拉斯塔基那边的平均海拔大概是1400米，所以跟这儿有相差500米的高度，多少你还是能感觉到气温的差异。那边要更凉快一些。在普拉斯塔基，你穿短袖，晚上走在街上，你稍稍会感觉到有点冷。但这里的温度呢，就是我昨晚出去吃饭的时候，就感觉那种刚刚好，就一点都不热，稍稍快要凉快的这种感觉。这里真的是太美了。我现在去吃个午饭。我到这儿以后发现这里有一个世界上最大的耶稣雕像，现在就准备去那儿看一下。它距离我住的地方有差不多30公里，45分钟的车程。因为西边有桥，所以不用坐渡轮。好的，我现在就出发去耶稣雕像了。我住的这个地方在沙漠西岛的西边，稍稍靠北一点点。这边的游客比较少，游客都聚集在东边。我住的这个地方感觉稍稍有点偏，所以附近吃饭的地方也很少，便利店也有点距离。没有交通工具的话，住我这里不太方便。然后这边的传统建筑，马路边随处都可见。正前方呢，我现在上的这个桥叫阿克塔诺潘戈尔大桥，是唯一一座连接沙尔摩西岛的大桥。3万一个人。提到展开双臂的耶稣雕像，我相信绝大多数人都会跟我一样，首先会想到巴西里约山顶上的那座耶稣雕像。那座雕像的高度呢不足40米，然后我今天到的这里，这座雕像呢是去年9月新落成的，它的高度是61米，所以它目前是世界上最高的耶稣雕像，它比巴西里约那座耶稣雕像呢高出20米。